我们今天准备三根绿色的纽棒，然后十二根粉色的纽棒。我们先拿出粉色的纽棒，把它剪成我们想要的长度。我们先拿出两根，给它对半剪开。这个是第二层花瓣，我们剪成15厘米的。这个是第二层花瓣，然后我们来剪第三层花瓣。第三层花瓣的话，我们要5根纽棒，给它尖尖捋齐。捋齐之后，我们拿出我们的小石子，我们给它剪掉一个10公分。第三层纽棒我们要20厘米长的，然后我们现在拿出3根10厘米，我们做我们的第一层花心的花瓣，要3根。好，剩下的还剩5根，我们就是最外层的花瓣了。剪好之后，我们先把我们的3根最内层的花瓣给它做出来，我们就像弹簧箱一样给它捏一个小网钩，然后全部卷起来。最后还剩下差不多一个指节的位置，我们给它从中心穿过去，我们把小尾巴给它拉出来，然后捏紧给它拉一下。好，这样我们最里面的小花瓣就做好了，把3个全部弹完。内层花瓣盘完之后，我们把第二个15半根的纽棒给它拿出来，同样的方法我们给它全部插完，就包括第三层花瓣、第四层花瓣，我们都是这样给它像盘圈圈一样的全部盘完。最后尾部的话，我们都是有半个指节多一点点的距离，我们给它穿过去，穿过去之后压着下面，我们把它拉紧，这样第二层的花瓣又做好了，我们同样的把全部做完。我们所有花瓣盘好之后，我们拿出我们刚才的3根绿色纽棒，把它全部对半剪开。好，我们2根做一片叶子。现在我们开始组装，我们拿出我们的花瓣，然后在根部轻轻的打一点点胶，我们先粘上一根，我们给它按压一下固定。我们再把其他2瓣给它粘上去，这里我们给它要挨着，给它组成一个小三角的样子，这样它像一个小三角，最里面的花瓣。接下来我们在它的缝隙里去添加一层天然钢，我们拉一下，让它4片是包裹着最内一层花瓣的。我们接下来继续第5层花瓣，我们就第一片我们也是对空给它粘，然后我们就每一片就给它挨紧挨着贴完5层，贴完的时候我们捏一下根部给它粘了。最后一层大花瓣，我们就在上面一层的缝隙里给它全部粘完。花瓣粘完，我们的花花就基本都是就成型了。好，现在我们拿出花艺胶带，我们把它叶子装上去。花艺胶带我们就抵着它的根部给它缠上。我们竖下来差不多2个指节的位置，加上第一片叶子，缠上下来一个指节左右，我们又在它的侧边去添加另外一片叶子。缠绕完之后，我们把我们的叶子打开。花朵的造型就是这样的。如果有重叠的地方，我们把它拉一下，让它对空。然后花瓣在每一瓣都是每一层的对空粘，这样我们一朵好看的小圈圈玫瑰就做好了。这样我可以多做几只，它也是非常漂亮的。这个是粉色的，然后我们还可以做成其他颜色的，我们可以做成这样黄色的渐变色，它也是非常好看的，或者做成这样我们多巴胺系列的，它也是渐变玫瑰。好，喜欢什么颜色大家可以自由去搭配，然后我们下期再见。